还有这么多土豆丝啊！那我们晚上吃什么呀？你做的卷饼好吃，正好这个菜也适合，那我们再做一遍吧。可以呀，只是饭后还要带他俩去买玩具，会不会太赶？那我用快速的方法做卷饼吧，同时也分享给大家我怎么在5分钟煎了20张饼。还是你做的卷饼好吃。妈妈怎么没有包菜呀？那我下次给你做好不好？